断裂的曲轴修好还能用吗？强度跟精度还会跟原来一样吗？让这位专业维修曲轴20年的巴铁老师傅用行动来给你答案。这根曲轴经过昨天的车床加工，已经把两头断面车削出一凹一凸的形状，上面的油孔保留得非常好。现在师傅们开始把它拼接起来，并用锤子敲打，让两端啮合在一起。敲进去差不多后，还需要用卡钳测量轴径，确保拼接的轴径宽度跟原装的完全一致。当然，也不光是要看轴径的宽度后就可以进行焊接，还要确保曲柄方向无任何偏差。所以轴径测量完成后，还需要把拼接好的曲轴放到车床上，开启车床检查曲轴的跳动情况。在一边检查，用锤子敲打，慢慢把它校正回原位。然后先用卡钳测量一遍，查看每个连杆轴径的角度是否一致，因为找正是最为关键的一步。如果偏差过大，之前师傅所做的都会前功尽弃，所以仅用卡钳测量时，师傅还是不够放心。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师傅接下来还会用画针检查轴颈的偏差情况。此刻师傅必须要做到心无旁骛地仔细查画针的跳动情况，并对其进行校正。校正好后，先利用电焊稍微点焊固定，防止曲轴在移动的过程中位置产生偏移。做过车床的都知道，在车床上电焊属于不规范操作，一个是防止焊扎伤到导轨和传动部件，另一个热变形会影响机床的加工精度。师傅也不可能不懂，想必这也是无奈之举。稍微固定好之后，师傅会用这个翻滚支架把曲轴固定起来。这滚动支架看起来简约而不简单，它可以随意伸缩调节至所需的长度，并且还可以随意灵活转动。这样师傅在焊接的时候就可以一边手旋转曲轴，一边手进行堆焊，操作起来非常的方便。师傅每堆焊完一条焊道，都会停下来把上面的焊渣敲打干净，仔细检查焊缝是否无缝隙无沙眼。检查没问题后，再接着进行堆焊。师傅就按照这个方法分5次才能把焊缝填满。现在看上去焊电严丝合缝，跟平时的龙鳞焊没什么区别。用电焊能做到这种程度，实在是佩服。但想要让它恢复到原有的精度，光是把焊缝填满还不行，还需利用堆焊的方式把整个轴颈填充一轮，以保证焊接修复后期加工时能够达到原有的数值。虽然在焊接之前已经校正过，但是焊接过后还是会出现轻微变形，所以师傅现在还需把它拿到检验平台这边，将百分表的触头垂直的顶在轴颈上，并慢慢转动曲轴一圈，观察百分表的读数，查看百分表的误差值不能大于 0.15 毫米，跳动大于 0.15 毫米的位置，师傅会利用倒钩扣在轴颈上抽动下方的千斤顶，慢慢对其进行矫正。感觉这个测试不仅能达到校正的作用，还能印证了这根曲轴焊接的强度。在高强度压力下，曲轴并没有出现任何的问题，有问题也是别人的问题。曲轴校正好之后，接下来就可以把它拿到车床这边进行车交了。师傅首先对其进行粗车，粗车完成之后，再换上车刀进行精车。为了防止车削过多，车削差不多后，还需要用铅粉尺测量一遍，再接着进行车削。由于车刀的原因，光洁度还远远达不到师傅想要的标准，所以车削完成之后，还需要用锉刀打磨一遍。锉刀打磨一遍之后，
虽然看上去亮度也提高了，但还是依然达不到师傅所需的标准。为了能让全部的轴颈都达到统一的标准，最后师傅只能用砂纸把每个轴颈都打磨抛光一遍。像这种打磨过的轴颈，后续也用不了标准瓦了，需要用加厚瓦。安装时可能还需要进行镐瓦，不过问题不大。从天亮抛光到天黑，整整用了2个小时的时间，师傅终于抛光完成了。但是整体的修复工作并没有完成，因为刚才在焊接的时候，轴颈上的机油孔被堵住了一点，所以现在师傅还需要利用钻头对其进行打磨，让洞孔恢复原有的大小形状。洞口打磨完成后就大功告成了，现在整根曲轴看上去光亮如新，感觉再用3年应该没问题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像这种维修好的曲轴你敢用吗？